浙江的天气能把人热死，还好有这个太阳能，太阳能能发电，发电它就能开空调。今天纬度又是高温，39度，这纬度太热了，热的都不想做饭。点了一个牛肉面，一会儿送过来了，太热了。在车上开空调吧，一弄一身汗，这天气，你说这怎么办？我的家乡已经凉快了。这都是吃的啊，这块吃完了。哎呀，这个关了，太阳能早已经充满了，所以说这个电不用愁，电是用不完。打开灯，打开灯。凉快了，哇！这天气不开空调根本就不行。吃个罐头啊，去外边切个罐头。看这罐头，这下真难能看，用刀给切开的，这也没一个那个什么能起的地方。用钳子弄半天也没弄开。看这空调，最满意的就是装了一个大的变频空调，这是滴水的。最满意的还有太阳能板，最不满意的就是车顶的软板太阳能板安装的上当了。我要是车顶装成是硬板的，那发电用不完，根本用不完。等吃的吧，哎呀，这罐头还挺甜，凉飕飕的，还是车上舒服啊！哇，真凉快，一进来特爽，喝口凉的矿泉水，找一个，里边看这东西放的，哦。那还有一个罐头嘞，喝一口。凉啊，真舒服。这还有一包矿泉水，我都会放冰箱。因为它这天气热，你必须得喝凉的。有一个不好的消息，就是我那个广东不是有个妹子嘛要过来，结果生病了，弄不好过不来了。她把东西都邮寄到那个江苏那边了，说把车弄好就过来了。这家伙还够呛，等快递啊，等吃的来，送吃的，不是快递外卖。喂，哎，你好，外卖到了，我没看着有什么9888车呀。你在哪儿嘞？江南国际门口。哦，你往那个南边走一点。哦，这看这后边，往你来后边看到你了。啊。你好，有点热是吧？对。哇，还不少啊，送的。哦。慢走啊。好嘞。啊。来喽。哇，
哦，这是啥意思？还弄了一个，我靠，豆浆啊！哦，我要了一个可乐，可能没有可乐了，给了一个豆浆。这是筷子。哎呀，这牛肉，咱要的不辣的，因为咱有香辣脆，所以说咱没要辣的。看这几片牛肉在这儿，多鲜艳呀！挺好。哇，挺好挺好。那咱开吃吧。这是咱的香辣脆，又拿了一瓶儿，把它打开一半，那特好。对，还有洋葱头。我的宝贝洋葱头啊，必须得有它。开吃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我以为是那个，这是汤，汤倒里边就可以吃了。现在是干的，明白了。哎，这样就对了。我要的是不辣的，因为咱有这个香辣脆，自己可以放点，特香。可以了。开吃吧。还是空调屋舒服啊。哎呀，开这个3轮房车旅行，太阳能板很有必要，空调很有必要。要不然热的你休息不好，休息不好，那你就没精神，那就完了。我这个电池不大，但是呢，在这儿每停一个地方没有充过电。山东菏泽啦，在堂哥那儿呢都没有充过电。天猫精灵，主人，你说。经典老歌走起。没问题，经典老歌马上为您播放，准备沉醉哦。好。
吃完了，把它扔了，垃圾。正好吃饱。哦，连这个。哇，热浪！出来真热，太热，可不敢出来。这天气，中午这是最热的时候。对，燕麦粥喝了，躺床上休息吧。